子瑜喜欢吃香菜吗？我很喜欢吃香菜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。子瑜有吃汤圆吗？没有，我没有吃汤圆。我好像很久没有吃汤圆了。Twice 的歌清唱。什么歌 ？I can't stop me, I can't stop me, can't stop me. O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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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oh. I can't stop me, can't stop me. 明天是你的生日吗？提前祝你生日快乐！会单挑眉吗？不会。子瑜喜欢吃香菜吗？我很喜欢吃香菜，而且，对，香菜会让我想到。就是吃粽子的时候，或者是米糕，或者是一些汤里面会放香菜的话，我都很喜欢。听见雨滴落在青青草地，我听见远方下课钟声响起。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，认真呼唤我姓名。爱上你的时候还不懂感情，离别了才觉得刻骨铭心。为什么没有发现遇见了你是生命最好的事情？忙着微笑和哭泣，忙着追逐天空中的流星，让理所当然的忘记。是谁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在原地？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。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，好幸运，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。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，你张开了双翼，遇见你的注定，他会有多幸运？네. 원스 그러면 그래도 벌써 1시간이나 했다. 대박이다. 원스 그러면 안녕.